大家好，我是宝石哥。今天是19号，然后也是南山交流会正式开始的一天。昨天其实我们在市场上面已经淘了很多物件啊，然后呢也在昨天晚上直播当中给大家匀了很多。今天我们早上一大早就赶上了这里啊，我们现在就进去看一下啊。昨天其实淘了一些关于晚清的笔筒啊，姚变佑的小胆瓶啊，北宋的莲瓣碗啊，他的八门进宝碗鱼盘等等物件啊，还是不错的一个收获。今天能不能继续昨天的战果？逛了半天也没什么合适的，因为我也说了，市场上面其实大多都是那种老谱啊，传统瓷器里面是没什么很好的东西的，真正精品的东西其实都在外销里面。然后正好这个朋友是个老朋友，这边他有些外销瓷，所以我拿来看了。因为这个品种其实上次我们在苏州也碰到过一个，但是上次很可惜错过了，后来很多朋友找我要啊，因为这种年份新三代的，而且这种雕塑瓷也是比较高级的东西，利剑。但你抓在手上，老板又不让价，所以很尴尬，是吧？没有你们想那么简单。来来，你包着吧。咱们再接再厉，再看一件啊。这有一个六方的一个大花盆啊，青花的，光绪的一个青花的大花盆。东西非常开门啊，东西非常开门。因为像这种目前市面上的花盆，主要是民国啊，过五六七的居多。像这种倒带本朝光绪的很少的，老板最后就让100，也不够多让。先放了，包着，先包起来。但还遇到一个粉丝啊，和我打招呼，然后也加了一个好友。因为他也是经常看我们直播嘛，也觉得我们能够帮淘这一些不错、性价比好的老物件，然后想参与进来，所以也欢迎大家能够一起来过来交流。市场热热闹闹，人气鼎沸，但是呢，东西呢是真难找。这么一大早几个小时下去，就撸了2件货，还是在一个做回流的老哥那里干。其他的呢就太普通的东西了，很难找货啊。这个昨天其实给大家也说了这个东西啊，大家让我过来再拍一下，我给你们拍一下啊。这已经买下来了啊，然后是一个晚清的一个，这个是一个如意，看到没有？一个如意开窗里面的孔雀。然后这四周其实是大雅斋风格的这种花卉啊，这里面也有孔雀吧，凤凰就花卉凤凰图，就是有点微微的脱彩，其他还好。这边是一个葵龙葵凤啊，所以东西还是很好的，完整啊，全品的大盆。来来来，帮我包着，就给大家来买下来算了。这也是很难找啊，所以有一点就干一点，就把它干起来，明天也给你们放肉吧。今天收获满满啊，都是淘了几件大货，然后花了几万块钱。明天下午我们会给大家分享放肉啊，大家可以跟我们留言来交流。然后今天我们就分享到这里，拜拜，回家了。